Hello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腾腾。我们今天呢要来分享这个《剑客物语》的序号礼包码哦。然后我们首先点击右上角这个三条横杠的东西，然后呢在左方，然后右上角这里就可以看到这个兑换码。我们点进去，然后这边就可以输入我们的兑换码了。然后呢，我们输入我们第一个兑换码 NEW，然后 ARES。NEWARES，然后这个直到9月8号，确认获得红宝石300个。然后呢，下一个呢是这个 AIR，然后 IISHE，接着是 RE，AIR IISHE RE，确认。的红宝石700个，然后呢，接着呢，下一个是这个 AA，然后 NA，ANA，然后再来是 BIKI，然后 NI，就是 Bikini 嘛，Hana Bikini 确认，行动力500个，好，接着下一个呢是这个。B I K I N I Bikini，接着呢是 Bikini AIRI 确认，这个红宝石300个，这个到9月30号，我好像忘记说第二个跟第三个，第二个到9月10号，然后第三个到9月21号，然后呢接下来呢这个是第五个嘛。就是 HELLO AIR，红宝石300个，这个到10月5号，然后接着呢，最后一个是这个 SWORE，然后再来是 NASDER。Swordmaster，确认，这个获得四星召唤券，然后五星防具，然后还有什么东西？这个好像是没有期限的。那我们就可以点击右上角这个包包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总共有多少东西哦？这里嘛，这里 S 级突袭箱子，我们用一下。哦，获得一些东西哦。然后接下来这个五星防具箱子啊，获得一个光之头盔哦。然后这是3到5的手势，我只开出一个3星的。然后这里有个4星角色召唤券哦，我们可以去召唤一下，确认。这里点击这里4星召唤，获得一个。李娜，东方国家的舞女，我们把她上阵一下。这里一天第一天的任务，这里都可以领取。点击右上角这边可以直接全部领取。然后呢，这里信件也可以用。然后这里新建账号也有这个五星角色的抽奖券，我们点击一下这个使用，我看看会抽到什么。五星召唤，抽，盖亚，大地女神盖亚。啊，那我现在来这个编队这里，把我们刚刚的召唤出来的都上阵吧。这个盖亚也上阵，也不对，刚刚盖亚已经上阵过了，是李娜这里。然后我们现在呢，来帮他们升级一下，升级到18，然后呢，这个也升级一下，升级到19。接下来这个主角升级到14。
刚刚抽到这个妮娜哦，也升级到12级。那我刚刚获得了这个很多嘛，很多的这个技能，可以强化一下这个，强化一下这个。好了，这个金币也可以来强化一下这个。我们都先强化到10级啊。然后这下面就太贵了，就先不强化。好，接下来是盖亚。以前还是有5万多，那我等下去打一下这个吧，打一下那个副本。好，这样应该差不多了。然后我们去这个冒险。然后冒险开始，现在对我战斗力5万多，打非常快啊，一下子就过去了。那都被我们主角这砍一刀就直接结束了。该隐大人，所以我是该隐，是不是？这个主角啊，这也太猛了吧！接着下一关，第五关。杜布林好惨哦，被狂打欸。哦，换成兽人了是不是？我感觉我们好像是坏人了一样。战斗也太快了吧！又结束了，现在 MVP 都是盖亚。在左方这边是可以看到他们伤害，看不到。那现在 MVP 都变成盖亚，我现在没有直接秒杀了。这个砍比较久一点了。我大部分时间还是在说话啊。好，接着下一关，第12个。13。升级到8级，这下面是什么？是技能吗？还是什么？获得这个龙鳞剑哦。来看一下这个编队，编队这里点击这个，这个是要自己穿的装备，对吧？而且哦，有这个头盔，体力8000多。然后这是暴击几率嘛？又没有一件装备。然后这个有这个龙鳞剑，然后这些可以装备一下。然后先这样。然后我们既然都要结束了，可是我们这样也不够10连抽啊。
对啊，还是差一点。我们看一下有没有一些礼包可以领的。轮盘这里，这轮盘是要看广告。有了，我刚好可以召唤个十连抽看看。这个需要这个吗？啊，没关系，就召唤这个11次，OK。做，看会不会直接中哦。这个赫拉三星的，这个也三星的就不太重要了吧？哦，有这个五星的 U 一，哎，真的就中了。现在是武器是吗？雅思基轮呢？那这个蓝色的就不太重要了。它不只会开出角色，也会开出这种武器。好多武器哦。好吧，那我们今天的这个《剑客物语》的序号里帮我分享以及试玩就差不多拍到这边啦。我们下集再见，大家拜拜。